姑娘为何如此慌张？让在下保护你吧。写的这什么玩意？上次是无脸女，这次又变成了残疾女了。不是，主编，她不是残疾，她是那个手指甲。闭嘴！虽然咱们是民间怪谈的板块，但是你写的东西千万不能糊弄，好不好啊？主编，您要是觉得这篇稿子不行，我还准备了一个天国宝藏的故事。够了！拿着你的手稿，赶紧擦你的屁股去吧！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还想坐在这个办公室上，你就给我踏踏实实的给我写出点吸引人的东西，否则我就摘掉你这个报徽，给我滚蛋！那徐家呀，肯定是进了脏东西。是，一定是。这徐家呀，是咱们镇上著名的大户，主人叫徐生江，先祖是靠贩卖私盐起家的，后被朝廷查封后，就改行做了药业了。徐父呢，所以给他取名叫徐生江，寓意就是永不触碰关键的私盐行业。这徐父死后啊，儿子就专心做药业。药品质量不错，又齐全，这药业呀做得非常有起色。后来，很快就成为富甲一方的大户了。再后来，置了一位朝廷官员低价变卖的宅院，徐生江啊雇佣了最好的木匠、瓦匠，挑选最佳的木材，对此宅进行了一番翻修。后屡有匪患滋生，故徐加了围墙和碉堡。来，快点进来。徐生江娶妻，有了子嗣，老大叫徐福陵，老二是个女孩，叫徐枸杞。少爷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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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少爷好。先是屋顶总有渗人的裂象，后来家中养的犬狗无故狂咬，始终不进屋。后来管家钱财丢失，徐生江便跟踪老大徐福陵，果真是徐福陵盗取钱财，但他把全部的钱给了女儿徐枸杞。可二女儿大门不出，为何需要这么多钱财呀？经过徐生江逼问得知，徐枸杞在庙会上结识了一位年轻小伙，被勾搭后与其发生了不轨之事，但对方恐吓勒索，如果不拿钱财，便把此事公布于众。徐枸杞算是有头有脸的大户人家，未经世事的他，就拜托哥哥偷取家中的财物平事。徐生江为了颜面，只得拿钱消灾，不敢声张，被勒索了一大笔巨款呐。几天后，女儿徐枸杞在中庭井边遭不明惊吓，胆都吓破了，晚上都不敢出门。哎，老边，刚才你们说的那徐家宅子在哪儿啊？
谁啊？哎呀，大姐，小意思，拿着。快快，你做什么的？我看大姐一定是人美心善，我呢，记者，向您打听点事儿。我就是想问您啊，刚才从咱家出来那道士，他是干嘛的？捉鬼。捉鬼？啊，府上真有鬼？那捉到了吗？怎么捉的？您快给我讲讲。拿着头目剑，有杀鸡，有杨幂，念了半天咒，最后嗷一嗓子喷出鲜血，说已经抓到房内的邪物了。抓住了。哎，那这道士是您家主子请的？夫人雇的。哦，那这样吧，姐，您长得那么好看，我给你照张相片。你想想，这得看见了多可怕的东西，才能露出这样的表情。赶快赶稿了，明天就发表。好嘞。赶快赶稿了，明天就发表。如果我要是可以入宅采访，一定可以引起更大的轰动。如果我要是可以入宅采访，一定可以引起更大的轰动。嘿嘿。哎，我那个在乡下的舅舅，好像对这些怪事有研究。发个电报把他叫来。哎，站长，问您一下，周东来的车到了吗？到了。哎，就这辆。哎，别打了，走走走走走。向您打听个什么呗？就是有一个浓眉大眼的去学昂的人，您看见吗？啊？这么说吧，他呢40来岁，是个干木匠的，皮肤可能有点黑，小时候在少林寺练过武，一看就和普通人不一样。嚯，什么大人物啊？也不是什么大人物，我舅。没看见。也该到了呀。杨关大，舅，我刚开的，你为什么不帮我？哎呀，外甥，瞧瞧舅，你这地儿好啊！哎呀，好多东西我都没见过都。这是省城，当然不能跟老家比。这是啥呀？跟向日葵似的。这沙发，哎，这板凳坐的不行啊！这个，舅啊，你跟一破板凳较啥劲啊？不是较劲，干什么不就得讲究什么吗？你不能用干榆木。行了，你别跟这板凳较劲了，来，坐。哎，舅，咱这木匠，咋了？是不是一挺神秘的行当？这有啥神秘的？木匠不就是吃百家饭的手艺人吗？不神秘。这样，我这样说，咱这木匠里边，是不是有一些挺神秘的说法和讲究？讲究和说法肯定有，但并不神秘。你比如说，啥意思？跟你说话怎么那么费劲呢？这木匠里边是不是有些什么招，能让人东家倒霉走厄运的？你胡说什么呢你？我没胡说，我都听说了。
木匠是不是有一招叫做压胜术啊？谁他娘的跟你说这些乱七八糟、蛊惑人心？这不是胡说八道？行，舅，我是真佩服你，嘴是真硬。什么叫佩服我嘴真硬？压根就没有的事儿。啊，当然了，也确实有个别人不讲道义，是吧？拿这个蛊惑人心，骗人东家钱财，这太可恨了。这个，行，舅，我也不给你卖关子了。是这样的，最近呢有一士绅大院，特别有钱，但是霉运不断，恶事连连。有人说可能是沾上了什么脏东西，还有人说就是之前的木匠给他们家下了压胜术。你千里迢迢让我过来就干这活的？舅，你就当是积德行善，也算是帮我完成了采访任务。这徐家正请一帮骗子跟那儿做法呢，你给他们破了，不也算是好事一件吗？点燃普通的火纸，第一，燃烧的速度很慢；第二，产生的灰烬很大。而这种朱麻纸，只需要在上面轻轻地涂上一层硝，点燃之后，第一，燃烧速度很快；第二，基本上没有什么灰烬。真是这样。这个碗，确实就是一只普通的瓷碗。倒掉碗中的积雪，看似这是一个普通的碗，实际上有一层白蜡。各位，这个叫钻地龙，乃木匠撬房梁所用。刚才他把一块红布铺在地上，用4个瓦片压住布角，在压最后一个瓦片的时候，用了障眼法，把事先藏在袖口里的钻地龙拿出来，放到了布的下面。只要一松手，钻地龙开始发力，布自然也就弹起来了。骗人的东西。是啊，你这几个骗子！今日到此为止，请回吧。走啊！小姐找哪位？打扰了，刚才随着你们从徐家过来，有事想打听。好，快，请进来，进来坐。你看，来这儿还带礼物。喝水。谢谢。喝口水。行，你们慢慢聊着，我先。黄师傅，我正是找您的。叫人找你的，找我的。啊。我叫潘童书，刚才在徐家看见黄师傅的技能，想必是位经验丰富的木匠。有件私事，想请您帮忙。如果您能帮我解开这个心结，钱肯定不是问题。您尽管说就是，这跟钱没关系。哎呀，姑娘请讲。半年前，我嫁给了个叫张永生的男人。点水吧。他总是心事重重，以身体欠佳为由，不与我有肌肤之亲，但和我也算相敬如宾。后来却发生了一件怪事。允生，允生，去哪儿了？
快进来，别着凉。书房。知道你等了我很久，寄你的信，我总送往邮局。我不喜欢放在路边绿色油桶中，总疑心那里会慢一些。虽然这条信永远不会落到你手中。 二姨来了，今天我回爸妈家住，明天就回来。嗯。记得吃饭。他那天到底在跟谁说话？你我两心，一生缔约，良缘永结，匹配同城。我忘不了我们在一起的时光，就算你在天涯海角。 也不曾失去一生。允生，允生，
关一某，允生一定是中了这木屋之邪，所以我想知道这木屋为何让他自绝性命，他从何而来，谁人而造，还是有与这木屋有关的邪物？我实在求助无门，所以只好来找您。难不成这人偶有什么邪术，能让人中邪啊？那姑娘为何不烧了，或者把它扔掉啊？胡说什么呢你？万恶只存人心。我不甘心，他到底是从哪来的？能做出观音卯的人，难道是他？谁？潘小姐，你放心，我舅肯定能帮你。哎，你别把话说的那么绝对，万一咱帮不了人家什么忙，别耽误事儿啊。舅，就你那能耐，怎么就帮不了人家了？帮人家，帮人。人命关天，我再好好看看啊。这徐家明天还让我们去一趟。哎，潘小姐明天有空吗？要不跟我们一起去徐家，让你见识见识我舅的能耐。方便吗？那有什么不方便的？你这孩子怎么当起我的家呢？我还没说要去呢。哎，舅，你必须得去啊！你想，你帮了徐家之后，我在我那报纸上给你开一个大专栏，题目我都想好了，叫“胶东老木匠驱邪避祸，徐家昌运富贵满门庭”。哎，就这文章只要一登出来，保证你生意兴隆。好，好吧？你好能编呐！不顶千里浪，哪来万金鱼啊？咱得干良心事儿，我绝不挣这些歪门邪道的钱。可是就有木匠专挣这种钱，我还听人说，不可得罪木匠，否则家中必遭殃。这不妖言惑众吗？这种人太可恨了，可恨，特别可恨。就说什么徐家居然招了邪，就这种话我能忍，舅你能忍吗？我肯定忍不了，肯定忍不了。那忍不了我们该怎么办？是不是应该把他找出来？必须把他找出来！找出来！拿钱。嗯。还要啥钱啊？咱俩空手去啊，我不得置办的工具啊。啊，这确实得花钱。拿钱。卖报卖报卖报！哎，舅啊，昨天你说那他是谁啊？你打听那个干啥？没啥，好奇。你和他之前就认识？你别说那些没用的了啊！哎，舅，咱再等一下。我等啥呀？这不到了吗？潘小姐。王师傅。啊，你好。哎，潘小姐，那咱们走吧。慢点啊，慢点。慢点，慢点，哎，舅。黄师傅。啊。家父身体突然疾病，母亲在屋照顾，今日令我来招呼你。好，我说什么来着？那些人可都是骗子，肯定治不好病。这边是主宅吧？对，带我去看看。请。啊。哎，潘小姐，昨天你那事儿呢，我想了一宿，想出了好多办法。放心，包我身上。多谢，有心了。要不潘小姐把你们家地址告诉我，有了进展我好去告诉你。不用，我找你就行。哎，潘小姐还信不过我呀？《春秋报》你看过吧？我是《春秋报》的大记者。没看，也不想看。为啥不看？
哎呦，这些房梁做工很讲究啊，虽然刷了漆，如果没猜错的话，应该是楠木吧？楠木，楠木咋了？过去只有朝廷才可以用楠木，要是普通老百姓用那个，那是杀头的罪。没错，这宅子之前确实是朝廷命官的府邸。你今天算是开了眼了。我舅小时候在少林寺练过，那武功了得，过会儿肯定使出一个叫什么8步登天的轻功，唰唰唰就上房梁子上了。睁大了眼睛，可别眨眼啊！瞧着，瞧着。我拿马蹄子。就这招，叫做哪吒观海。哎，看这招，看见没？这叫二郎揽月。瞧这走位，那么高的房梁，这招就叫做百川续龙生。这招啊，叫做龙王归四海，就是它可以通过那木屑啊分辨木质材料。别小瞧这个，通过一粒小小的木屑就能分辨是什么木材，这才是真正的好木匠。嗯，你闻的好像是老鼠屎。家中中暑，鸡犬不宁。木老鼠有什么玄机？这玄机可大了。这个老鼠在古代叫做什么来着？鸭胜树，也叫厌胜树，就是取鸭而胜之的意义。这种巫术应该在商周时期就已经出现了。相传在唐朝江堰决口，就是鲁班爷用了一块石头犀牛去验圣，最后遭天谴的那个。咱家果然遭到暗算。来人，把当年翻修的木工瓦工名单全部找来。少爷，年代实在太久，全都找不到了。不过还有一个人，当年老爷曾帮过他家，每逢过年皆来拜年。记得是孟瓦匠，近些年身体有疾，不再来拜年。难道是他？不管是木匠还是瓦匠，都是吃百家饭的手艺人，做人做工做事靠的是良心，怎么能干这种事儿呢？那只木老鼠是谁放的呢？这不是鸭胜树是什么？我们家确实遭到了恶咒，这是事实吧？啊，是。不过世间本无鸭胜树，至少我没有见过。但是呢，我倒是听我师傅说过。有个别手艺人确实是利用这些传说吓唬活动。现在我就想知道木薯是谁放的，那就先找孟瓦匠问问，他们当年是一起来的。好，我跟他们一起去找孟瓦匠。不过呢，咱可说清楚啊，要当面锣对面鼓，绝不能冤枉好人。还有，加钱。不是说加钱的事儿，你也得跟着去。今年患有腿疾，做不了体力活，让他改成茶摊了。徐少爷，老爷对俺家有恩呐，俺也不隐瞒你。只是当年，
他握有俺的把柄，所以俺一直就没把这事儿告诉老爷。他是谁？为何这样做？做工时是铜锅，大名叫啥不知道，俺们都叫他小唐伯虎。喜欢涂画画，哎，打镯子活还行，就是手糙的。有一次啊，他又刻刀削刻，要藏房梁时，被俺看到了。那你为什么不告诉徐老爷？就因为俺在工钱上有些水分，所以怕他告发俺。孟瓦匠，哎，听俺爹说，令堂末时还是俺爹给的丧葬费吧？当然是啊，就因为这份恩情，俺对不起老爷。对得起，此话怎讲？蛇克属，主宅属位西南屋檐那里，俺藏了蛇皮镇宅，应该能消消煞气。西南。那后来那个小唐伯虎怎么样？哎呀，不太清楚。听说他死了。来来来，喝茶。黄师傅，请坐。哎，好了好了，夫人好。感谢黄师傅破除家中恶煞，这点小意思不成敬意。我们家老爷身体欠安，不便出来答谢。夫人您这客气了，举手之劳不足挂齿。那我就拿这几块可以了。该拿的钱，我不少啊；不该拿的钱呢，我分文不取，这是规矩。舅，这工钱和东家的赏钱是两码事儿。没干多少活，你多拿钱，我心里不安。我舅，老顽固一个。我冒昧的问一句，家中是几室几卧几房啊？7室5卧8房。那您说的和这个图纸上好像对不上啊。啊，那个我再看看啊。有件事，还想请黄师傅帮忙。工钱呢，另算。夫人，请讲。明日可否再来一次？几间屋子的木门需要重新打造。夫人给的钱比我做的事儿多，工钱不用另加，但我肯定会来的。夫人，请留步吧。告辞了。走。黄师傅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好，那您慢走。慢走啊，潘小姐。哎舅，你说这徐家那么多怪事儿，真就是因为那老鼠？跟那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但是这里边可能有不可告人的秘密。王师傅，差不多了吧？啊。走。回去吧，不用等我了。小姐，我是奉命保护你。回去跟我爹说，我现在已经好多了，只是想出来散散心。那我在附近候着，有事您招呼。随便吧。
潘小姐，那巡捕是你保镖啊？不用管他。黄师傅呢？哦，我就，他进去好一会儿了。他昨天就跟我说，这徐家的建筑有点蹊跷。对了，潘小姐，哪天我给你拍个照吧？拍照？我只在照相馆拍过。那可不一样，照相馆啊拍得很死板，我是追求那种自然的美，而且你一看就是个好模特。模特？啊，洋文叫 model。懂得还真不少。我喜欢那种新鲜的事物。听说相机会吸人的魂魄，你天天摆弄相机，就不害怕吗？瞎说，那慈禧老佛爷也照过相啊。哎，舅，黄师傅，你坐这儿干啥呢？这个院里头有隔层。舅，黄师傅，你坐这儿干啥呢？这个院里头有隔层，徐老爷生气了，要赶咱们走。徐夫人呢不让走，他们两个正吵架呢。真有意思啊！那咱们能吱声啊，静观其变。他怎么又来了？昨天不是跟他约好的吗？再说人家心情也不好。哎呀，你别拉住！你听我说，要说什么？夫人呐，你能不能别再发神经了，好不好？啊，好端端的，你折腾啥？就想知道里面到底藏了什么，这个要求很过分吗？一个瞎木匠，整天胡说八道，你也当真？哎，之前请的那些江湖骗子骗走了多少钱啊？我有多大家业，也不够你败的呀！那个木老鼠，你可眼睁睁的看见了吧？怎么样，还不是有人要害这个家？幸亏黄师傅找到这个煞头，你的病才能迅速痊愈。这你怎么解释？夫人，家中都有不便，我们就先告辞了。别走，你就想办法搞清楚，那个进不去的地方到底有什么。夫人，很明显这个墙后面应该是空的，但是呢，现在没有办法过去。那是不是有暗门什么的？哎呀，作孽哟！这房子是前朝廷官员纳了尔家所建，这万一日后人家要是回来，住口！那还能有什么办法能找到入口？办法倒是有，只不过得加钱呢。加钱做什么？买点硫磺什么的。这次给你添麻烦了啊！是谁要纵火的呀？谁呀？给我站住！哎呦，这位长官，哪儿没人纵火？纵火？我就是这家主人，没人敢纵火。哼！你不是在西城捣乱的外地人吗？证件来，跟我巡捕房走一趟。啊，别！周大庆，我就周大庆，别乱扎人。这不是潘大小姐吗？你怎么在这儿呢？我在哪儿，你管得着吗？舅，好。那黄师傅、徐夫人，你们先忙吧，这里我处理。哦，好的。愣着干嘛呀？再不走，我让我爸收拾你们！是，收队。舅，这不是个枯井吗？确实是个枯井，而且里边还有通道呢，你只管盖好就行了。
来，快！到这边看看。看好他。爹。烟应该是从这儿出来，来，把柜子移倒。别看，停，里边好像有人。娘，老爷，夫人怎么样了？夫人已经送去医院了。爹，这一切到底怎么回事？这一切还要从接手这个大宅子说起。这个大宅院的原来的主人叫纳拉尔加，在朝廷担任要职。大革命开始以后，他便把这个宅院卖给了我，然后自己仓皇逃走。纳拉尔加有一儿一女，男孩叫纳巴图，女孩叫纳奥兰。当年，纳奥兰正值18岁，长得亭亭玉立。他为了有口饭吃，就混在佣人当中。因为长相出众，后来就被我偷偷照顾。没想到此事后来被夫人知晓。夫人一气之下就殴打了纳奥兰，在殴打的过程当中，推倒了药架，药架上正好有一瓶腐蚀性很强的药水，就不小心砸到了纳奥兰的脸上，导致他毁容。后来，我就把他偷偷养在地下室的夹层中，对外人就说他死了。这件事情才慢慢平息下来。在房屋修缮的时候，我就让纳尔兰的弟弟纳巴图跟着一起做木工活，因为对他姐姐心怀愧疚。但是他不知道他姐姐还活着。前一阵子，我家老二枸杞晕倒在井边上，我就知道，他一定是见到了纳奥兰。
小杨，小杨，哎，小杨，你看看，啥事儿啊，主编？哎，你看看，这是什么？广告。你再看看，这个是什么？西洋牙粉，不容易呀、终于出广告了！怎么样？我一直看好你，说你行，行吧？你准行！行！哎呀，不枉费我对你一片的苦心的栽培。哎呀！好，谢谢。Thank you。我告诉你啊，关道，我家电话以后不能打，那是我爸专线。那，你把你专线给我呗。我哪有专线啊？我有你的专线。你有？不想知道吗？没兴趣。这就是我们的专线。百香丽牙粉，盒子还挺好看。专门给你买的，正儿八经的瑞士货。那广告词儿怎么说来着？齿白三分翘，读书看了嫣然笑。你该不会是傻呀？那你还跟傻子一起出来？我跟你出来就是想要告诉你，以后千万不要给我家打电话。万一我爸接到了，那后果非常严重。你怎么知道我家电话号码的？我们编辑部有全连城的电话本，咱爸是探长，想找到不太容易了。别说咱，你是你，我是我，早晚得是咱。哎，黄师傅呢？咱就去做零工去了，停不下来，老财迷。感觉黄师傅知道木偶的秘密，但又觉得他在隐瞒什么。他身上故事可多着呢。哎，对了，你还不知道吧？他不是我亲舅。不是你亲舅舅？这事儿呢，说来话长。我舅的父母呢，早年间死于饥荒和战乱，后来就被一个胶东老木匠，叫做黄沙天给收养了。二人呢，虽然以爷孙相称，但是这黄沙天还是把沙子辈儿赐给了我舅。别看我舅现在那样，小时候特爱玩拨浪鼓。师傅，哎，拿它玩呗。就单名一个鼓字，叫做黄沙鼓。这清朝末年啊，北方木匠分为两大流派，一是勤勤恳恳修大梁拉大锯的鲁班书派，二是钻研能工巧匠的釜山派。我舅的师傅黄沙天就是鲁班书派的，而这黄沙天有一个师弟叫做白石，主学的就是釜山派。手拿东家一把平，前搭凤凰嘴，后搭凤凰身。颈梁头出太子，颈梁尾出诸侯，颈梁腰打八伞坐八轿，子子孙孙戴冠帽。只等3月3、5月5，张良鲁班豹子府。我舅的师傅黄沙天呢，不善言辞，只懂踏实做活，而他这个师弟则是巧舌如簧，伶牙俐齿。这白石的儿子叫做白斗，给父亲打的小工，虽然志气未脱，但木工功法却是上乘。
那时候呢，社会普遍迷信，东家怕木工在修建房屋的时候搞些不干净的东西，便每次都对木匠好吃好喝，招待有加。师哥，咱俩敬一下东家，来。哎呦，谢谢。而正直的黄沙天，则知道这些话术都是为了多要钱财。你又多收东家钱了吧？师哥，你这管得太宽了，你不累呀？还能跟钱过不去啊？宁向直中取，不向曲中求。多拿人家的钱，心里不安。这兵荒马乱的，只有钱财才是主心梁。对了，咱后边那个大活是给镇上的首富赖大强他们家打家具，到时候你可别多嘴哈。请。你俩在这儿等会儿啊。二位师傅久等了。老板，不急，就是再等几个时辰也不打紧，只怕我们做的工活有一丝让老板不满意，我们都会伤心。二位师傅在这十里八乡，谁人不知谁人不晓。要做东西，我肯定是要找你们。屋子里呢，要做几个八仙桌啊，还有2个万宝阁啊，再做调皮打屁股就好了，干嘛把人家的玩具呢？去，给人家再买一个。是。头一回见老板，就觉得您菩萨低眉，平易近人。哎呀，怎么样？吃吧。赖老板，我特意给你做了一个怀表架，还给姨太太做了一个胭脂处理香。白师傅果然技术不凡，雕花手艺更是巧夺天工啊！说实话啊，第一次见到赖老板，一见入骨。这几个小玩意儿算是白送，分文不取。谁让你做的？我。来吧，看完你下了。来，拿着。哎呀，谢谢大哥。按理说，你比我年长几岁，我该叫你大哥。以后我们就以兄弟相称。哎呀，怎么？我这祖上也太不像话了，这是积了什么大德呀？也没人告诉我一声。慢点啊！哎呀，孩子，哟，流血了！哎呦，哎呀，小心一点啊！哎呦，疼不疼？怎么回事？哎呀，破了呀！哎呀，快去把医药箱取来。使不得夫人，这点小伤对我们手艺人是常事儿。其实啊，家父吃的也是手艺饭。我知道干你们这行不容易。小时候啊，我常帮爹包扎伤口。哦，来来来。快把熬好的雪梨汤给黄师傅端来。是夫人。这个汤的配方啊是家传的，对您的咳喘有好处。谢谢夫人对我们这种下人的关照。慢点喝。其实啊，我跟大强也曾是穷苦出身，起家的时候一穷二白，什么都没有。
今天的小富小贵，也是大强自险中求来的。哎呀，夫人真是好心善呐，有这样的贤内助，是我兄弟大强之幸啊。大强生意繁忙，今后师傅有什么事情啊，尽管找我。好，好，好，一定。那个晚上大强兄弟请我喝酒，白斗给你做工。啊，这活的进度迟缓，咱们什么时候能交工啊？你急个啥？那现在老板都是我兄弟。来喝。哎呀，来吃点东西。生意上要去趟华州待一段时间，估计回来的时间啊，你们已经完工了。大哥，这是拿着。那我收着了。哎呀，能跟大哥相识一场，真是我三生有幸啊！我敬大哥。你这嘴啊，做木匠可惜了。来，来，吃。大哥，今天喝的有点多了，我斗胆想问问，也不知道当讲不当讲。说嘛，都是自己人。那个，大哥，您这次出门时间不短，你有所担忧吧？兄弟可以给你排忧。你啊，你忧心的跟二姨太有关系。我给你讲个故事，木匠中釜山法，你知晓吗？我就一粗人，哪懂得这法那术了？有啥你就直说。这个釜山法中啊，有很多这种榫卯结构，其中有一种榫叫鬼罗汉。在明朝有个廷尉叫张茶，他老婆经常在他外出的时候跟别人私会。这张茶受高人指点，得到了一个木塞，这个木塞的榫就叫鬼罗汉。将它安装在家中床下，一旦承受为双人，这个木塞不知不觉弹出。张茶就用这个，成功的拿到了他婆娘出轨的凭证。有点意思。来，就当个故事听哈。两位夫人的房间都装好了，放心吧。佳佳的没必要吧？多做一个也累不着。哎，回来了。哦，修复的皮鞋已经送来了，进屋试试脚吧。你等一下啊，我去拿过来。一把年纪了，还给我整这事，臭婊子！大强，与夫同甘苦，共患难数年，到今未做丝毫不轨之事。哎，这你的！今为贞洁，我选择一死以赎清白，将我抛脑后，快意余生。太太，太太，太太，你开开门啊！太太，太太，太太。
记、顾念。九泉下见你孤单，我必痛入骨髓，魂飞魄散。家。来，老白，这屋你想说什么？段夫人的这屋有点不大正常。我耳闻过这事，但是不知道缘故，只是想替夫人说句话。再磨叽，老子让你这辈子拿不了大锯。我耳闻过这事，但是不知道缘故，只是想替夫人说句话。再磨叽，老子让你这辈子拿不了大锯。这种木塞只能用一次，弹出后，旁的人再也塞不进去了。谁跟你说的？没人说，只是我认识这种木塞的榫卯，觉得有点蹊跷，别的不敢妄论了。我做事简单，不喜欢猜谜语。来，把白石跟他儿子给我带过来。哎，把全家人都叫到后院。我请大家看场大戏。是。黄少天，你倒是说说，白石做的小木塞有什么蹊跷？俺不知道是白石做的呀。那个兄弟，这是干啥？大哥，不是，赖老板，赖爷，有啥话不能好好说吗？啊！黄少天啊，你说你的，我呢，我收拾下欠债的，给他谈谈情钱。俺不知道是白石做的，俺只觉得段夫人床下的木塞不像是自己跳出的，因为手里的木塞帽已经变了形。也就是说，这小木塞只能用一次了。来，去二夫人房间看看，那个木塞断了。这不是我的主意，是白石。我都说，能换条命吗？说。事情发生在出差的那几日。白师傅，你胆子也太大了吧！你敢来这儿偷东西？你俩背着大枪也没干好事啊！别胡说，扣都没系好，你当我瞎呀？
行，既然这样了，咱们谈个条件吧。什么条件？反正闹钟我也拿不走了，你俩的奸情我也看见了，要想都不败露，咱们就得相互保守。可以，但是你还得再给我点好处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即使今天这个事儿不被撞上，你俩的奸情昭然越界。我已经在你们床脚下安了东西，不信你去看看。你快去看看。你看看里边的木塞是不是已经跳出来了？还真有。大强不信任你，所以让我装了这个机关。那这怎么办？把它塞回去不就行了？对啊。你说的轻巧，这除非是我们做工的才能塞回去，你们常人能塞回去吗？那怎么办？我给你们出个主意，但是这个主意得值点钱。你要多少？把他们给我扔到黄河里喂鱼。不是说出来换条命吗？不是我是儿太，来人！不要啊！不是我要你，是他们要你的命。老板，求求你放了他这条命吧！今后俺给你当牛做马都行啊！去！哎呀，师傅，师傅，师傅！爱豆，俺欠你一条命，对不起你爹，也对不起你，俺给你跪下磕个头。真没想到赖大强会这么狠，会真的杀人，这事儿却怨俺呢。孩子，你放心，你爹的后事，俺绝对不会怠慢。这条命，俺记在心里了，早晚还你。以后有俺一口饭，就有你一口饭。你做木匠活有天赋，咱们还一起干，饿不着你。哟，臭直了，臭直了！往下压压，漆木便宜，换漆木。这漆木不能做门板，这行水分深着呢啊！别想坑俺，慢慢。这小孩不干活还多张嘴吃饭了。他得舔砖头。东家，你让他舔砖头试试。你爷爷说你会舔砖头，人了没法做活，现在正需要你呢。原来事情是这个样子。对啊，所以我就最狠的就是骗钱。他只要看到别人在骗钱，立马上去就会阻止。那你那个时候出声了吗？哎，你还记得我刚才说的那个段佳佳的贴身丫鬟吗？丫鬟。那就是我妈。
后来呢，段家家去世了，我妈便离开了赖家，跟我爸有了我。又过了几年，我姥爷去世了，我舅也就是黄沙谷，给我姥爷打造了一个棺材，让他安心下葬。我妈便认他当了弟弟，就成了我舅。黄师傅的故事真令人唏嘘，你为什么不写他的故事登载啊？主编肯定审不过呀。主编只想要那些民间的奇闻异事，能吸引读者的眼球。世间真实的情感悲欢，才更能吸引人。那些坊间相传的故事没什么意思。哎，走过的路过的看洋片，什么热闹吧？哎呀，真挺热闹啊！给一个小弟我就不见。我跟你说，这玩意儿有用。那当然了。马灯啊！又是一年3月3，蟠桃会也是3月3。王母娘娘请众仙，众仙家腾云驾，我就奔了西天，奔西天。哎呀，啥玩意儿上西天呢？说西天到西天，西天好，西天妙，再好的西天也不如看洋片啊！二位看看吧。不是，我只听说过唐僧上西天取经，你的洋片是啥玩意儿？这洋片啊，就是你从这小眼里看，里边有人影，给你讲故事。哦，人无头不走，鸟无翅不飞，千人走路一人头，不看洋片真叫个愁。二位看看吧，啊，我瞅瞅里边是个啥？哎，这黑不溜秋的，啥也没看着啊！啊，您得掏10文钱，10文钱才能看。我看这还得掏10文钱呢。哎，小本生意，养家糊口，您照着啊。是。西湖美景8大片儿嘞，金陵故宫上海滩呐，哎，看了叫声好，一生笑到老。是。行，我就不看了，祝您生意兴隆啊！不是我会过，确实有点紧吧？别看了啊，唱哑了他都掏不了1文钱给你。走，二位回见了。我挣钱了，我来看啊！哎，走过的路过的啊，看西洋片了啊！哎，消遣解闷儿来。哎呀，小杨啊，咱们的怪谈真是步步高升，一路长虹啊！哎，那当然了，主编。哎，怎么样？我没有看错你啊。主编，瞧您说的，我今天能坐在这个位置上，全靠您随时随地的鞭策和长久的栽培。对了，下一期也赶紧抓紧安排日程。哎，你的主意多，每条意见都是非常好的。哎，主编，就是这个，哎，您们下一期这个我还没想好呢。哎，你灵光，咱们这板块可就全靠你了。我承诺，下一期如果要突破5万份的话，那台英式打字机就归你专用。打字机？对，归我。哎，我就放这儿。哎，啪。得嘞，主编，我现在就帮你想。想想。今天是8月初1吧？我怎么记得咱们这儿有个民间传说，发生在8月初8，您知道吗，主编？哎，那是3年前的事。咱们报社曾经刊登了一篇，题目叫《8月8食幼童事件》。后来那件事啊，不是主编，那事儿咋了？哎，这是你上一个编辑写的，后来出事了。出啥事儿了？
这个，哎呀，你就不要打听了。哎，主编，你这话怎么说一半呢？吊人胃口。他出啥事了？应验，就是因为这篇文章，就是坐你这个座位的那个人，后来引咎辞职了。因为一篇文章？哎，坐我这座位的人？啊，对，引咎辞职了。对，不是这应验到底啥意思啊？就是传说中的事件在现实中发生了。梁山故村，一个老伴儿养了2个孙子和1个孙女，儿女外出打工。某日，哎，我去捡柴火去了哈，注意点啊！哎，某日，老头带着猎枪去护山，老伴儿去镇上卖柴火，把3个孩子留在了家中。傍晚，老伴儿缓缓归来，3个孩子都在等着奶奶做饭，可奶奶一声不吭，脸色十分难看，直接回到屋子里，盖上被子就睡觉了。而爷爷一直未归。奶奶，你在吃什么啊？胡萝卜。真的是狼嚎。爷爷，你怎么知道她不是奶奶？在山里我就知道了。老伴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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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伴儿。 8月8，狼人吃小孩儿。如果按照主编说，这一切在现实中发生过，那7天之后又是8月8，又有小孩要被吃掉，胡扯呢吧？走，跟我回家了，走了，回家。不听话是不是？不听话，下回不带你出来玩了。不要，我今天在这里。你走不走？你不走，我走了。那我走了。哎呀，小朋友别哭了。不得。哎，你看这是什么呀？
当真要发表这篇文章？当然了。咱们这一期正好是在8月8号发表，我再把这个故事写得更悬、更好看。哎，这个，你就相信我吧，这期肯定大卖。我要报案！我要报案！我要报案！俺们家孩子失踪了，我求求你帮我找找吧。在哪儿丢的？我求你，就今天丢的。行，我帮你找一下，你放心啊。哎，舅，你看见我那帽子和那围脖了吗？那两样东西是用来干啥的？戴头上围脖子的呀。我给他俩穿戴上了。这，就我跟你说了多少遍，别动我东西，别动我东西。你以为我真想动你东西啊？我天天在这边框边篓，我这一抬头看见这两个，这上面没穿衣服，我都睁不开眼，我都。这是西洋工艺品，这叫时髦。什么9毛10毛的，上边不穿衣服，这就是时髦了，这就。你说说，你也是个手艺人，人家这也是手艺人，你看你的作品，这是人家的作品，你得尊重人家的作品。时代在进步，你得跟得上时代的脚步。我没说我不尊重人家的作品，我跟你一样，也都想进步。那你啥意思？就是不穿衣服就进步啊？啊，来，你脱了，你多进步，你不想进步吗？你最好把里边这个也扒了，你进步的更大点。来，点儿不火。你要是再这么认为的话，我都认为你干这个差事也不正经。我不正经，我堂堂连城第1大报《春秋报》的第1记者、第1编辑、第1笔杆子，我不正经。你还第1大白活呢，你才是大白。哇！哎！班小姐，请进。哦。哟，黄师傅，潘小姐，你来了，坐吧。不用了。潘小姐啊，咱俩真是心有灵犀。我刚想去找你，你就来找我了。这篇文章是你写的吧？8月初8石油桶事件。当然是我写的了。昨天就是8月初8，是不是已经卖爆了？但我爸巡捕房有人报案，真有孩子失踪了。啊？不是冤家不聚头啊！我说，俺摆了几10年的摊儿，凭啥就让你给占了？咦？哎，我说姓黄的，咱俩今天也该有个了断了吧？这个江湖太少的相濡以沫，太多的是相忘江湖。了断，我想听听你打算怎么了断。你看，你我也算是江湖人士，看你年长些，我本无意惹纷扰。
这个地方是我找来的，所以这个摊位呢，我就可以在这里摆。水霞光满天映昔日，江湖战火急在烧。我以礼相迎，我也用德服人。我找来的。哎呀，所谓物是人非事事休，你我一人一天如何？我先来的。所谓勿以恶小而为之，勿以善小而不为呀。我找来的。所谓良言一句三冬暖，恶语伤人6月寒呐。我说老黄头，我找来的。妈了个巴子了！你妈巴子带拐弯的，不带骂人的吧？别在那儿。哦。黄师傅。哎呦，潘小姐。哎，王师傅吧？这位是？这是我爹，巡捕房的探长。哦，你好。早就听人闺女念叨你了啊！今天来啊，有一事相求。您别说求，不知道我这个当木匠的能为你做点什么？儿童失踪案。儿童失踪案。来，来，快坐。啊，坐下说。对于黄师傅的故事啊，我也有所耳闻。现在有案件上的线索，需要你帮忙。我能做什么？您尽管说就行了。黄师傅，你来看一下，这种木头它来自何处？咱们本地啊不产这种木头，倒是有些老毛子拿这个呢做烟斗。做烟斗？连城开埠以来，确实多了不少鹅毛子。这个做烟斗呢有个好处，耐高温，它还有另外一个好处，压手。压手？对，就是沉，拿起来有分量。黄师傅，我还有公务在身，我就先走了。哦，好，慢走啊。爹，您先回去忙吧，我再转一转。早点回家。好。哎，朋友，你坐。这个木头跟这个案子有什么关系？这块木头是在儿童失踪那条街上找到的，当时巡捕赶到，什么都没有发现，就捡到这块木头。可是，一条街上能捡到很多木块啊，你怎么就确定这个木头跟这个案子有关系？这个木料很少见，上面还系着狗尾巴草。其实我爹不让我讲关于这个案子的很多事情。理解。黄师傅，我那件事儿有眉目了吗？黄师傅，我那件事儿有眉目了吗？你的那件事儿有可能是个意外吧？意外？不可能。我觉得您对木偶还有所隐瞒。隐瞒是绝对没有的，只不过呢，我到现在只是猜测。你把木偶拿给我的时候，我看了打造它的手法，应该是他。他是谁呀？他是我师哥。白斗。你怎么知道？杨官道跟我说起过你们的故事。哎呀，这个杨官道啊，用手写文章得了，这个嘴也不闲的。写个文章而已，不至于那么邪乎吧？这鸡也不叫了，狗也不咬了，该来的都来了，不来的咱们不等了。各位，且听我细说。话说这农历8月初8，暗黑风高夜，灾难降临时。您说巧不巧，寸不寸不？
总在每年这个时辰有儿童失联。对于传说中的梁山故事，为什么不谋而合呢？谁知道？哎，不知道，快说！快说！哎呀，你快说！您说实话，哎，您快说，您这。哎，你别光说呀！急死人了！快说呀！急死人了，这是。因为啊，他招惹到。哎，招惹什么？快说呀！这话都吃了，快说，卖什么关子啊这？一进去以后就这样。丢了俩孩子，怎么丢孩子呀？这不知道啊！这年底，这还丢孩子，这2个孩子，对，这你看，这还是2个，对呀，哎呀，这接了1天的电话，都说咱们谣言惑众。当时我发表的时候，就有些顾虑啊。这下好。所有的舆论都压在咱们头上了。哎呀，谁料到啊，这事态会变得这么复杂呀！主编，您得这么想，为什么电话被打爆了？就是因为咱们太火了。哎呀，你想的太简单了。昨天晚上，哎，等，晚上还真有人见到那个老太太了。老太太，哎，还说她青面獠牙的，吓得人呀头皮直发麻呀！真的？有那么好的素材？谁说的？你告诉我，我采访他去。街口那个拉洋片呢，还有段大嘴呗。段大嘴，那个木匠？对呀，你认识？就是那个做驱邪木制品的那个售卖。不认识。哎呀，这事情闹得沸沸扬扬的，还有人说，可能是西洋人搞的鬼啊。那些西洋商人，主编，您别说，我一直就觉得他们那眼睛跟鬼似的，而且我听说啊，他们那膝盖不能打弯。胡说八道，坊间传闻，哎，不可信的。管他信不信呢，能给咱们报纸增加销量，那就行了。你小子是上道了，但是千万不要搞啊！千万记住了，以后万一再有丢孩子的事件，咱们可不要背这个黑锅呀！哎，您就放心吧，这事儿呢，我跟进调查。有句老话怎么说来着？好吃放不下筷子。千万记住，还是那句话，放心。哎，我这个桃木剑驱邪避祸灵得很呐！哎，就买这把。慢走啊！好。黄师傅，你这一上午又卖了几件啊？能卖呀！要说这木工活啊，俺技术不如你，但你这个脑筋不活啊。我脑筋是不如你，不会像你那样搞些歪门邪道。哎，咋就成歪门邪道了呢？这不是歪门邪道吗？那个宝剑你该卖的卖，怎么卖都可以，对吧？但你别告诉人家又是驱邪又是避祸，你也是做木匠，你告诉别人这个，你心里安心吗？老黄头，你说这话就不怕亵渎神灵遭报应？你别拿这个吓唬我。老哥俩又斗嘴呢。哎，大记者来了，你的文章俺看过了。要说这有文化的跟没文化的就是不一样，那写的真好。段师傅都读完了，俺不识字，别人读给俺听的。说起来，你的脑子可比他要灵光多了。
段师傅你也别提了，就因为这篇文章太火了，现在我们编辑部都快被唾沫星子给淹了，说我们妖言惑众，危言耸听。你管那些干嘛？写你的就是了。有些人啊，还盼着把事情闹大呢，正好呢趁机捞点便宜啊，发点小财。杨官道，你听听啊，你听听，你就说的这是真话。我卖的这些东西确实是可以辟邪的啊，人家是花钱买个平安，保不保平安谁知道？反正你的腰包是鼓了。哎，行了行了，舅，别吵了，我有事得让你给我帮个忙。帮啥忙？说正事儿，我呢现在得再写一篇文章，让老百姓都知道这事儿和那个孩子失踪案没有关系。要是事情再发酵下去，我这工作算是保不住了。是，我能做啥呢？能干啥？帮我找孩子呀！哎呀，我呢现在得再写一篇文章，让老百姓都知道这事儿和那个孩子失踪案没有关系。要是事情再发酵下去，我这工作算是保不住了。是，我能做啥呢？能干啥？帮我找孩子呀！如果你要是能把孩子找到，我这工作算是保住了。潘小姐也得给我刮目相看呀。失踪的孩子大家都想找到，但是你刚才说了半天，说什么你写那文章什么，大家说你妖言惑众，你看这不出事了吗？我早就告诉你，写文章做记者要实实在在，不能胡编乱造。你是不是听娄子了？你自己屁股自己擦。我要是能擦，还找你干嘛？再说了，你就不担心那2个被绑架的孩子吗？那失踪的孩子谁都担心，可是那你告诉我，我一个做木匠的能做什么？哎，我有办法呀。你都想好办法了？我怎么不信呢？连巡捕房都解决不了的问题，你有办法？对呀，你别管了，我有办法。事成之后有你好处。这木头孩子到底能不能行啊？这孩子做的没问题，我现在担心的是能不能把偷孩子的人给招过来。应该是没问题，但如果招来的是狼人可怎么办？别说狼人了，那就是4条腿的人，我都要亲自见见他。哎，进到屋里等。晚上天还真冷。嘿，这老头心真大，这么刺激的场合都能睡着。别说话，待会儿我值班。哎，我爷，撤！别跑，再跑我就开枪了。潘探呐，黄师傅，你们俩真行啊！是想钓鱼还是想捉鬼啊？我说你一个巡捕，这大半夜的不下班，你干嘛呢？我们布置了那么多陷阱，全被你给破坏了。我是探长，在这儿盯了好几天了，看到有个小孩坐在那儿，对面有动静，我就追过来了。没想到是你们俩。你刚才说话就应该小点声。你都睡成那样了，我说话小，你听得见吗？广师傅，他是谁啊？他是我外甥，报社的记者。这是潘探长，你没见过吗？
巡捕房的潘探长，那您就是潘小姐的父亲是吧？我说刚才在黑夜里的那身影，看你就是英明神武，然后大半夜的。坏了，出事了！哎，等等。这去哪儿了？哎，你们看，那儿有火光。这谁干的？啊？什么时候点着的火？着的还不小。在耍我们。长官，俺就是为了卖点东西。要是以后俺再传这个话，就自个儿把自个儿的嘴给撕了。俺就编了个二哥，绝对的良民，俺可从来不干伤天害理的事。长官，赶明儿俺就把挂在墙上的字儿全部拿下来，不敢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以后再也不敢烧香做法，请长官放心，再也不敢了。那昨晚3更天，谁烧的东西？是我，就是我干的。现在什么年代了，还搬弄封建迷信？现在讲的是新文化，知道吗？讲的是赛先生。什么是赛先生？那是科学。整天搬弄是非、装神弄鬼的，不做正事了。我问你们，以后敢不敢再做了？不敢了，不敢了，不敢了，再也不敢了，不敢了，不敢了。路过好几次，总觉得这儿有个声。可不能路过了啊！看来看这个西洋镜了啊！掌柜的，哎，老板，哎，来给我来碗汤呗。好嘞，啊，少坐。好好。来，老板，你慢用啊。好的，好。哎，掌柜的，哎，我问一下啊，那个空地上是不是有个摆摊的来着？是什么摊位？哎，掌柜的，哎，我问一下啊，那个空地上是不是有个摆摊的来着？是什么摊位？专门拉的羊片。对，拉羊片的。对。他在这个地方拉了多长时间羊片？得小20年了。打小啊，我们就都在这挣家糊口，不许多逗了。你知道他家住哪吗？他家好像就在这老街这边。好，你慢用啊，麻烦你了啊，好。潘小姐，你怎么来了？不能来吗？太能了！欢迎光临连城第一报社。大编辑这份差事好事涣散，太阳高高还不来，就不怕主编责骂你？这个身份不同嘛，别人当然不行了。
我这春秋报堂堂第1笔杆子，当然有点特权了。哎，你怎么才来呀？小级工作那是要扣工资的嘞。主编，我刚才采访去了。这位是？这位是咱们巡捕房潘探长的千金潘童书小姐。潘探长的千金，大驾光临，小舍蓬荜生辉呀！您太客气了，我来其实也没什么事儿，就是想问问杨官道，上次送我的牙粉是从哪儿买的？啊，你说那个瑞士的牙粉盒，那是广告赞助的呀。赞助？你眼睛怎么了？你不是说是专门买给我的吗？你赶紧到老街，再给潘小姐买上几盒呀！啊，对了，上次赞助的那个，我媳妇儿都说它那个外包装非常的漂亮别致。哎，对了，再给我带上几盒。不用了，告诉我地址就行，我自己去。别呀，那地方挺乱的，我带你去。段师傅，我找个人啊。段师傅在这儿。哎呀，老黄头啊，你也来了啊！这个地儿可是俺先来的，这里面的全是俺兄弟。段师傅，那你先来的，你就在这里待着呗。你这是啥意思？你到这儿了，谁还给你争地盘啊？不是你，黄师傅不是被我抓来的，他今天过来向你打听个事儿。是。啥事儿啊？我找你呢，就是想问一下，有没有人拿着这种木头找你做过东西？这不是咱这儿产的木头啊！这玩意儿比石头还硬，费刻刀。不过这种木头防火效果是特别的好。黄师傅，啊，你为何要过来向他打听这件事？探长。在丢失孩子那个巷子里，我又捡到这种木头。我想啊，或许跟拉洋片的那个招风耳有关系。招风耳啊，招风耳我知道啊，他原名叫李四海，能唱会跳，整天嘻嘻哈哈的。难道他那个拉洋片的箱子跟这个木头有关？反正是在他推车来回经过那个路上，多次捡到这个木头，是不是跟他有关系？照你这么说来，他那个拉洋片的箱子里，真的可以藏下一个小孩。我说一句啊，这个招风耳啊，他以前的这个大洋片箱子啊，都是找俺打造的，后来就不用俺了，反而换了个更大的。哦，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李四海，是海东母。李四海，李四海，你别跑，站住！站住！
快点走！喂，老大哥，喂，哎，嘿，这，哎，老大哥，喂，你怎么开的车？你是不是故意的？我不是故意的。在这车里，等一下我调上去。哎，对，老哥，疼啊，好疼啊，好疼！我一觉醒来，天怎么黑了？好疼啊！跑什么跑？啊，好疼！我一觉醒来，天怎么黑了？我问你话呢，这几天你去哪儿了？摇啊摇，摇到外婆桥，外婆朝我笑，说我好宝宝。糖一包，果一包，吃完饼干还有糕。哎，我的糖呢？啊，我的糖，他糖在这儿呢，糖在这儿啊。在哪儿啊？就在这附近了。前面怎么这么多人啊？走，去看看。孩子，你别哭，过了腊八就杀猪。孩子，你别闹，过了腊八年来到。爸，你那不是我逼着你！哎，你怎么了？舅，孩子呢？花大姐，没有骨头，没有血。花大姐，没有骨头，没有血，吃糖糕，糕好吃。孩子吃完笑呵呵。花大姐。行了，别围观了。没有骨头，没有血。喂，你要去哪儿？回话。你们就不能多等一天吗？小老鼠上灯台，偷吃油，下不来，叽里咕噜滚下来。小老鼠偷吃油，下不来。嗡飞，飞到南，飞好飞。
快去！老哥，他躺在这儿，他躺在这儿，他躺在这儿，他。李思海，孩子在哪儿？哎，孩子在哪儿？哎，老哥，哎，老哥，哎，不行了。哎，来舅，好来。啊！舅，你看这些奇怪的木头是干啥的？榫卯居中，3七有8，两端平苏。这是一套鲁班锁。鲁班锁？鲁班锁？我怎么看不出这是一个锁呀？这是一套15柱活形鲁班锁，它的形状肯定是提前设计好的，很明显还差最后一根木头。这是一套15柱活形鲁班锁，它的形状肯定是提前设计好的，很明显还差最后一根木头，找一找那根在哪里？还差一根。噗！哎。这有一根，对，在这儿吗？有，在这儿。这就组装好了。他是不是在向咱们指明一种方向？走，去那边看看，有没有线索。
看着嘞，看着嘞。来，搭把手，把这个柜子移开看一看。啊！小心点啊！哎，放心。你小心点儿。哎，潘小姐，下来吧，挺安全的。不用，你走开就行。没事儿，你过会儿下一半啊，你就踩着我肩膀就行，我练过，保证你安全。你哦，对，你记着这个点啊。这怎么这么晃啊？你慢点，我给你扶着。扶稳了。慢点。对，这只脚往下，再往下一点，再往下一点。哎，这样，你踩我肩膀。对，这儿，你往我肩上踩，来，踩我肩啊。这儿，我不，那。对不起啊。没事儿。哎，给我散开！舅，外甥，你没事吧？我真不是故意的。舅，那不都起来再说？哦，对，起来说，快！小孩，别害怕啊！大耳朵叔叔呢？大耳朵叔叔，谁是大耳朵叔叔啊？小朋友别哭了。就是我们的大耳朵叔叔啊，爸。孩子，别怕啊，我们是带你们回家去。我还要等着大耳朵叔叔呢，快告诉我们大耳朵叔叔在哪？大耳朵叔叔，是不是刚才那招风耳啊？是不是拉洋片那个吗？来，孩子们快过来，你们别害怕，现在安全了。这儿好像个游乐园啊！就是，这怎么做到的？这个木工活做的挺精细的。哎，小孩，这里面还有没有别的人呢？大圣在帐篷里睡觉，我们还等着大耳朵叔叔买糖饼。那帐篷在哪儿啊？在那儿，跟我来。带我们看看。他就在那儿。小孩，醒醒！醒醒！睡着了。孩子，醒醒！醒醒！
哎，哎，行行，小孩。没气了。他在这里多久了？大耳朵叔叔自己买糖后，他就自己来这睡觉。大圣说想吃糖。大圣，我们都喊他大圣啊。我是三师弟，我是白龙马，大耳朵叔叔是猪八戒。那大圣和大耳朵叔叔是什么关系啊？爸爸和儿子。这个时候，他们一定是相聚了。孩子们，咱们现在回家吧。我不回去，我还要留在这儿。我也不想回去，我想在这玩。为什么呀？你们爸爸妈妈正在家里等你们呢。在家没有这儿好玩。回去吧，这里永远属于你们，我保证。好吧。我们从水帘洞走吧。水帘洞就是我们的秘密出口，跟我来吧。我先把孩子带回巡捕房，再把招凤儿的后事料理一下。走，辛苦了。这边走，来。你们看，这套好像是新的。赶紧放进去看看。大圣啊，你一定要快点好起来呀！爹，疼，爹，好疼啊！儿啊，爹疼。没事，都怪爹不好，爹没照顾好你呀！好疼啊！爹疼啊！是这样。好疼啊！因为一场大火，孩子烧伤了。我在拉西洋金挣钱的时候，他只能一个人在家，坐在角落。他性格开始变得孤僻。外面的孩子看到大圣，还以为看见了可怕的人。家中的窗户经常被人炸坏。我想带大圣出门，去外面和其他的孩子一样，在阳光下自由地奔跑。可他对自己的样子自卑。
宁死也不愿意跨出大门一步。由于大火的灼伤，影响了肺脏，大圣的身体越来越差。我没有任何的办法。太好了，眼看他活不过今年，大圣有木马玩了，只能尽最大的努力，让他得到一个孩子该有的童年。我让朋友打造了玩具，来呀，在这最后的时光里，给他最大的快乐。上台，好吃牛，下次来，叽里咕噜，哎呀呀呀，滚下台！滚下台啦！滚下台啦！偷吃牛，滚下台！大圣渴望有朋友，渴望有同龄的孩子陪他一起玩。大圣，你看爹给你做的跷跷板。我也想有朋友，我也想有小伙伴陪我一起玩，可我不敢。为什么他们能在外边玩，而我不能？大圣，我也想出去玩，我也想和他们一起玩。滚下台啦！偷吃牛。为了给他弥补童年，也弥补我对他的亏欠，我制造了很多跟他之间才有的秘密。这些秘密只有我们俩才知道。抓住你了吧！哎呦呦呦呦呦！好好好好好！我发誓，一定要在这一年让他过最后一个难忘的生日。到哪里啦？哎，都是爹不好，都是爹不好，爹没看好孩子。对不起，孩子。我要用西洋镜的墨彩，给他俩打造一口棺材，让他们永远在一起。走吧。哎，他怎么到这儿来了？走吧。哎，他怎么到这儿来了？这不是徐家大公子徐福陵吗？难道家里又出事儿了？咱过去看看吧。别过去了，来这儿能有什么好事儿？逝者为大，别打扰人家。记得徐家当家的是连城著名的士绅，徐生江。他们家的那个事儿就是我写的，不过我没提是徐家的事儿。
但全城人好像也都知道了。不会是他死了吧？这不可能，以徐家的财力跟声望来看，不可能起这么小的坟墓。那说不定是人家低调呢。那边啊，确实是有钱人的坟场，而且有些碑前还有照片呢。有照片？这照片还能镶碑上呢？大记者天天用相机，连这都不知道呀？这我确实不知道。不过这样整也挺好，能让子孙后代知道先辈长什么样。滚蛋！滚蛋！你怎么又来了？滚蛋！怎么又来了？你就是一滩臭狗屎！你比臭大粪还臭100倍！你走到哪儿，哪儿就变得恶心无比。这得结了什么仇什么怨呢？不知道。不过这徐家父子呀，估计没少欠什么感情债。这徐家大公子，可能在外边惹了什么姑娘，人家黄花大闺女一想不开，寻了短见。你这孩子啊，最大的优点就是睁眼说瞎话。不知情的事儿不要胡言乱语，啊，走吧，走吧，走。你不走是吧？好，你就对着她跪，她就是我的小女。你今天就是磕1万个头，也赎不清你们徐家对我们家的罪。在意8月80儿童事件这个后续写的怎么样了？之前你可承诺的好好的跟进这篇文章。啊，对了，题目一定要想好了。那台英国的打字机还在躺在那里等着你呢。好吃，好吃什么筷子来的？好吃放不下筷子啊，对，不要放筷子。这，你还要正是要再创辉煌的时候。主编。这文章我写不了。杨关道，我有必要要提醒你了，现在正是你事业爬坡的时候，千万不能停下来，也更不要被外界的因素所干扰。主编，但这个故事背后其实很复杂。纷纷的传言与我们毫无关系啊，只要你把文章写得润色了，能够吸引人就可以了嘛。可是人非草木，哎，你这还是别忘了。你是个编辑，你要有高屋建瓴的能力，还要有总体把握全局的视野。主编，我还有一主意，您听听。你说。我是觉得有些故事咱们就不从奇闻异事的角度去出发，我们再开一个板块，就写那些人间真情、风雨沧桑。屁话！写那些有人看吗？谁看？我问你，真正识字的又有多少人？可咱们之前销量不是很好吗？写民间意识是容易传播，有一个人识字的看了，他就会讲给许多人听，那么这些许多人就热聊于这个话题了。但是哎呀，你打开窗户好好看吧，那些大姨大妈、大婶、大叔们，他们纷纷的都在议论什么话题？好，下次再来啊。好好啊。哎，段师傅，忙着呢啊，我想麻烦你个事儿，能不能帮我看看这个小玩意儿？黄师傅麻烦我，哎呀，这，那我必须得给面子呀。嗨，
辈子的木匠，第一次见到这种榫卯啊！中角榫、钉子榫、蛤蟆榫，抄手榫也不对。哎呀，只能说会制作鲁班锁的人很多，但是像这其中的穿插方式绝非一般。没见过，没见过啊。段师傅，以你的经验来看，谁具有这样的技艺？也许是花木匠。花木匠，你见过他吗？没见过，听闻过。据说他精通斧山法，他原名就叫花木匠。哎呀，都这么叫他，具体姓不姓花呢，就无从得知了。这个人呐，神秘得很，全都由徒弟们出头，他只管做活。据说年近70，体态佝偻，相貌丑陋。那你知不知道他住在哪里？50里外的张城，具体位置呢？悲惨的父子啊！黑头，我得要到他们的坟地去祭奠祭奠。主编，这个故事是不是写得很好？写得很好，但是不适合在我的民间怪谈刊登啊。为什么不合适啊？每一个惊悚离奇的故事之后，往往都有一个无奈的真相。哎呀，再考虑考虑吧。不是主编，你现在主标题写的还不够离奇。好了，先接个电话，先忙去吧啊。喂。小杨，小杨，嘿，怪事，怪事，天大的怪事啊！赶快去采访一下，非常好的一个题材。又发生啥事儿了？后山坟地的纸，据说长出了脸和头发来了。什么？姐姐，这纸人发生什么呀？撞邪了，纸人咋灵了？炸灵？到底是咋了？小伙子，你自己看看吧。这个。谁这么无聊啊？一看就是假的。咦，可别乱说啊！让开！你干什么呢？你拍什么拍？就我拍纸人和你有什么关系？春秋报的记者杨官道。我管你杨官道还是独木桥，
我说不让拍就不让拍。等我，哎，不拍就不拍呗，你抢我相机干啥？对了，这恋爱和这纸人什么关系？都怪一条狗的纠缠，害得我家女儿死后都不得安宁啊！这话从何讲起？边城谁不知道？许家乱，许家脏，许家他不干净啊！还把这邪祟之物染到了我家小女身上。我操！咱有话好好说，有话好好说啊！徐公子，徐公子，还记得我吗？你为何在坟前长跪不起？心内伤仅存的。那为何尹父又要这样对你？去年我家一个护院者，因为偷盗被我父逐出，无事可做入了马贼。如是尹家盗窃后，被尹妻发现，为了灭口，将其手刃。可这事儿和你们家也没什么关系吧？当时尹妻未死，他一口咬定就是我们徐家家丁，这还不是最主要的原因。那究竟是为何？尹妻在需要用药治疗时，我们家没有卖给他，最终导致尹妻死亡。当时药房没有那几种药材，因为皆被家父徐生江所控制。你们徐家药材生意做得那么大，怎么会少几味药呢？我也是后来才知道，那名满族女子因受毁容之伤，恰巧也需要那几种药，却耽误了尹妻。而我不知内情与尹父对峙，也就是那时，尹兰走入了我的内心。那既然你们徐家和尹家有这么大的仇，那你们俩又是怎么在一起的？他的善良与纯洁，让我感受到了世间的万般美好。其实，他并没有答应我，所以是你一厢情愿？也不算。我爱他，我知道他也爱我。这张相片，就是他偷偷赠予我的。但因为我家和他家的恩怨，我们注定无法在一起。黄师傅没来吗？好几天没来了，或许去找什么人了吧？找什么人啊？啊，好像也是位木匠。哎，他给我打听了好多事儿，那具体找什么我就不知道了。打听的什么事儿啊？跟木匠有什么关系？您能跟我说说吗？你俩真有意思，互相不讲，照俺传话。老板，棺材打得了啊？大户人家还是寻常百姓啊？不重要，是想给已经死的人打棺材。老板，这话俺没听懂啊。那棺材难道还有给胡人打的呀？哦，是想给死者换口棺材，还需按照我的要求做。啊。这打个棺材需要这些个木材啊？一般的柏木、松木、楠木就行了，为什么要用杉木啊？两头还要钉镜子。这下葬者沾染了邪祟，你按照我的要求做便可啊。还需把尸体挖出来，用鬼门13针除邪，才能重新入土，方得安生。到底发生什么事儿啊？这下葬者沾染了邪祟，你按照我的要求做便可啊。
还需把尸体挖出来，用鬼门13针出血，才能重新入土，方得安生。到底发生什么事儿啊？哟，说出来怕吓着。这死者呀，过不了阴阳界了。老板，这个您能出多少价钱呢？2块大洋，那您另请高明吧。2倍价格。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好好做。哎，嗨，这个钱挣的不地道吧？这位仁兄，咱俩之前是不是见过呀？没见过，没见过，我怎么瞅你这么眼熟呢？来，按我说的办啊！好嘞，放心吧，老板。老板慢走啊！你别再干那些歪门邪道的事儿了。那后来呢？他早已深感肺痨，在父亲的压力下，拒吃我的药，最终，造化弄人啊！我对不起他们家，对不起他。如果给我一次赎罪的机会，就算抵上我的命，也在所不惜。徐公子，事已至此，好生珍惜就行了。可他死后也要跟我在一起，那个纸人就是证明。他不甘，他还爱着我，他的灵魂化作纸人也要见我。徐公子，你冷静一点。那个纸人不知道是谁弄的，也不知道目的是什么。不可能，他在唤我，他在找我，我必须要每天都去见他。徐少爷，你冷静一点。现在后山纸人这事儿啊，越传越邪乎，说这纸人的脸跟那女子生前的脸一模一样。太可怕了，该不会真的是借纸人还阳吧？哎，这都什么玩意儿？鬼不缠人，人自缠，别信这个。但这徐家公子吧，却一直觉得这纸人和自己有关。那个叫古四的受隐妇所托，头七还要开棺。开棺？这个古四，我已经警告他不要再干这些事情了，怎么又要兴妖做法骗人钱财呢？太可恨了，这个人。可这纸人到底该怎么解释呢？这有什么不好解释的？一点都不蹊跷。我跟你讲，事有反常必有妖，慢慢的你就能找到答案了。开棺这个事儿啊，我觉得不可以。是我为韩开什么棺？这是对死者最大的不尊重。但开棺这事儿已经得到了隐妇的支持，咱们这些外人能有啥办法？哎，你这句话说到点子上了，这是最大的难题。你现在就告诉他说古四是个骗子，人家说不定还不信呢。对付这种人，只能静观其变，让古四最丑恶的面目显露出来，咱们再告诉人家，那个时候就好办了。这些骗子特别坏，还说什么五子不能葬家乡，非要换个地方，这对女子是莫大的不尊。兴妖做法，图财害命，人心不古啊！这件事咱们一定要管。外甥，这回你算是进步了啊！让一让，让一下。开棺！你们干什么？绝不能开坟！你还有脸来？就是你这个脏东西害了我女儿。他是喜欢我的，绝不是沾染什么邪祟。放屁！你就是个坏种！你们全家没有一个好东西，快给我滚开！不行，不行！耽误各路大仙前来降妖除魔，这是罪过呀！哎，等等。我记得你是那骗子。你是何人呢？我与你并不相识。肯定是你。还有你。你胡说八道什么你？还有你也是。你们在徐家招摇撞骗的那些把戏，我可全知道啊。信口雌黄！
时辰将至，莫要耽误尹家大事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拉开！放开！开棺！风瓜乱世箭头，这山道士犯有仇。漫漫历来已无头绪，谋士求财皆不利，提防邪祟。炸！装神弄鬼的，之前搞完徐家，现在又来搞尹家。时辰将至，必须马上开棺。好，开棺！不可，王师傅，还请您帮忙阻拦一下。慢着，这位大哥，开棺不是小事，孩子尸骨未寒，不能糟蹋和亵渎啊。如果一开始我就告诉你他们几个是骗子，你肯定不信。刚才他在这里张牙舞爪，妖言惑众，你看出来没有？这是我们的家事，你是外人，关你什么事儿？哎，对，你可以查一查，这个神婆背后藏着竹马纸，这个钟馗袖里有短棍，还有那个风水先生，他那罗盘是假的，碗里还有蜡。至于这个带头的，他那符纸沾了水就能显现符文。对，就是这群人，就是骗子。我听闻，确实是那个矮木匠帮徐家清除了邪祟。对，我也记得，这个我可以证明，我都看到了。我们几个说的对不对？您一查便知。不，这几个人都是乌合之众，切莫听他们妄言啊！今天呢，就不开棺了。不是，那何时再可做法事啊？来人呐，你们搜一下他们几个身上有没有方才说的那些东西。没有，没有，什么东西都没有，人家都看着呀。瞧瞧，差点信了你们几个人的鬼话。来人呐，把他们抓起来，报官！赶紧跑啊！抓起来，都给他们抓起来！舅呢？你看见他了吧？怎么一转眼就人就没了？他是不是自己先回去了？那也应该说一声啊，不吱一声就走，算什么意思吗？要不咱们去找找？将军山那么大，去哪儿找啊？要不咱们先回家等着吧。走，慢点。兄弟，你手艺怎么样啊？
您是理发还是刮面呀？先刮面吧。兄弟，你手上的炭黑和纸人脸上的应该是同一种吧？富贵非关天地，祸福非关鬼神。整个坟上只有你跟他人与众不同，除你之外，其他人都在关注纸人。只有你，在冷静地看着周围的一切。这个世上有很多事，我们本就控制不了，只好控制自己。兄弟，我想知道你这么做到底是为什么？吾与他如同波与藤，好波气，藤寸难行。兄弟，我真的是毫无恶意，你能不能告诉我，你为什么这么做？我早就知道你不是来理发的，想知道的话，就随我过来吧。你总看我干啥？看路。你这鞋是不是不舒服呀？要不我勉强做你司机吧？勉强就算。不勉强，不勉强。上车。坐好了吗？好了。那咱们出发啦。出发。你慢点儿。这还快啊？你要是觉得快的话，你可以抱着我呀。你看路。看着呢。你慢一点。很快吗？嗯。我平时骑的会更快。你看前面。哎。哎！哇，你慢点！你慢点！舅，黄师傅，舅，哎，这老头去哪儿了？能去哪儿啊？不知道，怪事儿都赶一天发生了。平时你不是最喜欢这种时候吗？方便收集写作素材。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发现我自己对那些奇闻怪事不那么感兴趣了。人们呢，总喜欢把一些事情推脱给鬼神，却不愿意去发现故事背后的真相。也许是因为真相太难以找寻，也许是鬼神可以满足一些人内心的卑劣。
黑灯瞎火的，就在这里聊吗？就在这儿聊。在这儿聊。发根结实粗壮，那是最后一个武状元的头发。世事无常啊，兄弟，这黑灯瞎火的，能不能给点亮啊？老祖宗留下的玩意儿，如今倒成了改朝换代的象征。这根是饮马镇崔老六的头发，几十年前杀了洋人，被朝廷的刽子手剁了脑袋。那把行刑的拐子刀，至今还在龙王庙里供奉。你到底说什么呢？我真没听懂啊。徐家给你多少钱要我的命啊？你怎么不敢说话了？今天你既然来到这儿，就别想活着出去！你以为我怕你啊？你行啊，炸我！我要不炸你，我刚才说不定连小命都没了。你看你这边啊，这么多的脸谱和辫子，你到底是干啥的啊？知道你是个理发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个戏班唱戏的呢。少废话，动手吧，给个痛快。我动啥手啊？我真不是过来杀你的。我早就告诉你了，我对你一点恶意都没有。你自己还能站起来吗？要是能站起来，就过来坐一下。咱们坐着说，好吧？没有恶意，你为什么一直跟踪我？你是木匠吧？你看出来了？是的。你这些画是你自己画的，还是从哪儿来的？尤其是那个兰花，我好像从哪儿见过。徐家。对，我确实是在徐家见过。你还说你不是徐家的人？这个画我确实是在徐家见过，
但是我真的不是徐家的人，我也不是徐家雇来的，咱俩无冤无仇，我骗你干什么？你做木匠多久了？不是本地的吧？我胶东来的，做这行30多年了嘛。多年前，我做过蟹匠，说起来咱们还算是半个同行。好啊，分解原木的。你真不是徐家的人？我再跟你说最后一遍，我真的不是徐家的人，也不是他们雇过来的。如果我来是害你的，那么刚才我在踹倒你那时候，我早就动手了。你该回答我的问题了吧？你在坟场上做的那些，到底是为什么？我特别想知道的是，你跟徐家公子有什么恩怨？徐家都该死。我与你算是同行，人称段大嘴，跟拉洋片的那个招风耳有关系。他原名叫李思海，他那个拉洋片的箱子跟这个木头有关。男孩叫纳巴图，女孩叫纳奥兰。关于某，谁给你打到？花木人，这个人呐、神秘的很。据说年近70旬，体态佝偻，相貌丑陋。那曾是我家的房宅。革命爆发以后，家父变卖了房产，想带我们离开。后来被军阀劫杀。我还有个姐姐，她为了活命，隐姓埋名的继续留在徐家做佣。你是纳巴图，你知道啊？以前听说过你。你接着说。我拿着卖房的所有钱，去了东洋留学。在东洋留学的时候，学的是西洋画专业。本想学成回国一展宏图，谁知道模特是当地恶霸的女人，以伤风败俗作为理由对我进行殴打，还砸断了我用来画画的手指。你干什么？我就想，那我就回徐家，跟我姐姐会合。却得知了我姐姐被徐家人迫害致死的消息，而他们所有人都认为我只是个疯子。后来听说徐家要扩家养房屋，我便混进木匠里面。哎呀，兄弟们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喝点水啊！哎呀，别累着啊！我要让徐家把欠我的都还回来。木匠师傅告诉我，把老鼠放到房梁中，会让他全家都遭到厄运，也就是你们所谓的压生术。为了活命，为了报仇，我什么都做过。赶上革命后，人们纷纷剪掉辫子，我就靠收头发勉强活着。后来就做了剃头匠，就是为了能够伺机报仇。我像牲口一样苟延残喘地活下来，就是为了让徐家对我姐姐的惨死付出代价。这一切都是他们造成的。
于是我就长期守在徐家门口，洞悉他们的一切。徐生江很少出门，我就盯上了徐家大少爷徐福林。我看到他对爱情的向往，没想到在徐福林的身上还能看到人性。他爱那个女孩，爱的辛苦，爱的纠结。我在晚上去了坟场，我把纸人的脸按照女孩脸的模样临摹，我倒要看看徐福林是不是真的会爱人啊！我不信，我更要看看他看到纸人以后的反应，是胆怯，还是真的怒焰？见怪不怪，其怪自败啊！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。对一个人的恨，不能转嫁到另一个人身上。恨永远无法止恨，只有爱和宽容才能止恨。你对徐家的恨，我理解，咱俩做一个彼此的承诺吧。直说。我带你去找你姐姐，你知不知道她还活着？姐姐，她还活着？嗯。她在哪儿？说。兄弟，先冷静，别激动，别激动，好吧？啊，先坐下，先坐下。我答应你，你只要帮我找到姐姐，我绝不纠缠徐家。我答应你。坐下，坐下，坐下，先坐下，先坐下，好吧？啊，冷静，冷静，冷静。来来来来，来，我跟你慢慢说。这些线都是什么意思啊？你可以把它看作某一种爱，某一种恨，某一种欺骗，某一种善意，某一种恶意，某一种讲不清的纠缠。哎呀，哎舅，你去哪儿了？黄师傅，你这咋了？我先喝口水，喝完了给你俩慢慢说。我来。就应该是这样吧。我不识字儿，反正你按我说的那么连线就对了。那黄师傅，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啊？咱们啊，应该抓紧时间去一趟梅花山庄。去梅花山庄干嘛？找线索。
么坐第一次车就睡着了？我有点晕着。就你这次来连城可够可以了啊！火车坐了，汽车也坐了，太有面子了。你这不得发表个感慨啥的？行，我就简单说两句。快点上！哎舅，哦，你说你这好不容易坐回车，你咋还晕车呢？前面不到5里，就是梅花庄园了。据说已经被高大帅给征用了。被征用了？庄主是个富商，先李天碧刺杀了，其实就是借着周匪的理由，带着军队巧取豪夺。我怎么听说这梅花庄园的庄主夫人是个国色天香的大美女呢？那这富商一死，岂不是就落到大帅手上了？可是，咱们这次去梅花山庄，用什么理由呢？只能说是借着调查刺杀案的理由了。但是这个高大帅势力一手遮天，我这个巡捕探长此行未必会顺利。哎，你们为什么非得去梅花庄园呢？现在局势那么混乱。那个，那马图告诉我，花木匠曾经为这个山庄的夫人啊打造过一个香沙发，只有找到这个富商夫人，才有可能解开很多的谜底。查什么案呢？啊，不就是几个马匪图财害命，已经被本大帅就地处决了。被害者死在卧室里面，我想去现场调查一下，找死者夫人吕秋熙了解一下当时的情况。什么意思？你的意思，老子在这儿是多余的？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想深入了解一下案情，也好做结案报告。这是我的证件。你他娘的听不懂老子说话是吧？你说是巡捕，老子就让你查。滚蛋！别发枪，别发枪，别发枪！冷静，冷静，不掏枪，不掏枪，不掏枪！妈的，冷静，干嘛掏枪嘛？哎，误会，高大帅，都是误会。我告诉你们几个，现在战事吃紧，有在这儿恣意扰乱者，一律给你们按妨碍军事罪枪毙了。高大帅，其实呢，我是个记者。记者？对，想给您做个专题报道。这个太无视吧？不识字。哎，对，太无视报，太无视报。你们这个报我知道，有点意思啊。我们呢，就是想做个专题报道，报道高大帅这个英明的领导，带着众将士们向死而生，英勇杀敌，肝脑涂地。说得好，就得做一期专门的报道，说说我这出生入死的兄弟们，啊，写好了，老子有赏。谢大帅，谢大帅。这回事啊，我，就为我舅，多年老木匠，顺便过来看看高大帅这儿有什么需要修修补补的。你他娘的说老子这都是破烂啊！啊，滚蛋！滚！是，滚！快点！查！不好意思啊。回车，高大帅，请你们再回去一趟。走。
相识就是缘分啊！既然来了，咱们怎么着也得吃个饭。高大帅，不必客气，我们此来并无他意，我只是想来。我是个粗人。小兄弟说得好，我们这些当兵的呀，就只知道为黎民百姓好。吃，这些个都是我专门请的京城的厨子给你们做的。哦，高大帅好品味啊！这一看都是京城的名菜，好品味。小兄弟见多识广啊，就是比我们这等粗人强，也比你个匹夫强。这位木匠师傅，称呼来着？哦，我叫黄沙谷。黄师傅，是不是对木质家具非常的精通啊？精通不敢讲，我就是个吃百家饭的手艺人。哎呦，百家饭好啊！能吃百家饭的人都是高手。哦，那不敢当。这个鲜美的鱼肉，得大口大口的吃。但是啊，这鱼肉里边有特别多的乱刺儿，容易卡着喉咙。黄师傅，有没有什么办法，既不破坏这鲜美的鱼肉，又能把这根刺儿整根的给剔出来？我呢，平时老是跟木头打交道，这个拔刺儿，我确实是不太擅长。王师傅误会啦，本大帅是有求于你。哎，您别说求，有事儿啊，请讲就是。好，有个西洋沙发，我想把它给拆了。那这个西洋沙发在哪儿？就是这个沙发。哦，就拆这个。哎，这个沙发看起来挺普通嘛。为什么要带走啊？我夫人喜欢呢，我夫人舍不得这个沙发。您夫人是？就是山庄的夫人了。对，秋熙小姐就是我夫人。哦，明白。大帅，这个沙发我可以把它拆了，如果什么？如果我把它拆了，能不能跟夫人见一面？我有点事儿呢，想跟她了解一下。问什么？这么跟您说吧，打到沙发的这个人呢，有可能是我失散多年的亲戚。我想呢，问他一下啊。王师傅，问是可以问的，但是该问什么，不该问什么，不该问的绝对不问。老师傅就是稳妥。哎呀，那这么说，这活儿你算是接了啊？既然接了，就得干好呀。过来。本大帅现在去马头山剿匪，4个时辰之内转战他地。如果4个时辰之内你们把这个沙发给我拆卸好了，每个人都上大洋。如果拆卸不好，或者有什么损坏，本大帅就用妨碍军务、贻误战机之罪拿你们审问。明年的今日，也就是你们的忌日。哎，大帅，高大帅，别动，进去，走，进去，进去。咱们怎么落到现在这个处境啊？舅，事已至此，全靠你了啊！没问题。童叔，不应该带你到这儿来。爸，现在就别说这种话了。我没事儿，
我才不怕呢。其实，咱们也可以往好了想啊，说不定高大帅就是想让咱们拆这沙发呢。哎呀！潘队长，你看这儿，这是啥呀？好像是干了的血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为什么高大帅非要让我把这个沙发拆卸之后才搬走？说不定跟这个血迹有关系。各位，我上上下下左左右右看了好几遍，看似这是一个很普通的西洋沙发，实际上它跟其他的沙发大有不同。不同？这有啥不同啊？你看啊，它的皮质、铆钉，包括造型，看似是西洋造，实际上呢，我敢断定，它的技艺完全是传统的木工手法，而且在非常重要的部位，全部采用了榫卯结构。这个沙发木材的用料非常讲究，看似是同一种，实则不然。它采用了黄檀、小叶紫檀、红酸枝、黄花梨等几种名贵的木材汇集而成。用这么多不同的木材，舅有啥说法吗？这个我倒不清楚，但很肯定，这些木材都是当下非常名贵的。王师傅，为什么要用这种手法打造一个沙发呢？这个我也没想明白，但是有一点我敢肯定，他的手法绝对来自于釜山派，而且如此细致的做工，如果没猜错的话，肯定是白斗所造。白斗，这个沙发打造起来肯定是下了不少功夫，但是啊，如果想把它完整无损的拆好，肯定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。老话说得好啊，干千年，湿千年，干干湿湿才3年，这么多木材汇集到一起，再加上干度和湿度以及榫卯的不同，如果拆卸的时候受力不均匀，那榫卯很容易被折断。如果折断了，拆都拆不好，更别说组装了。黄师傅，那你说应该怎么办呢？这也好办，我不是带了一本叫《鲁班进花匠》吗？拿到这本书，咱们照着书上所做啊，就可以拆好了。就你还白活那么干半天，赶紧拿书拆啊！不是，我这来的路上不是恶心呕吐吗？我就把那个书啊放到车里了，你们赶紧把书取过来啊！快快快！别动！两位大哥，别紧张，我们不跑，我们有东西放在车上了，有那东西我们才能拆沙发。大帅有令，你们任何人不得出去。那你跟你们大帅通报一下，我们出去拿个东西，马上就回来。越过门线者，格杀勿论。那你带我们去拿行了吧？没有收到指令，不予执行。别那么死心眼嘛，我们这是帮你们大帅做事儿。大帅不在，请示不了。那规定的4个时辰完不成怎么办？大帅有令，完不成或损坏，就地实行。那我们也需要工具啊。这不是我们想的问题，军人只有服从命令。进去，进去，进去。有个出风口，哎，我爬一下试试。去哪儿？不是，你还是下来吧。你肩比我宽，估计爬不进去。你干嘛？你干嘛？哎，我来。你干嘛？哎，你干嘛？我身板最小。哎，不是，你推我一把呀？哦，注意安全啊！ 1、2、3。
尸体现在才想起来让我们去烧了，都臭死了。你说谁杀了这人啊？谁？我觉得就是他那个二姨太，硬是勾搭的那个小白脸，谋财害命。别说，那二姨太长得真正点，如果跟她睡上一觉啊，这辈子都值了。那婆娘现在已经是大帅的人喽。不过说这个富商啊，说明以前也没干过什么好事儿。这就叫报应。来来来，抽死！哎，好沉啊！这个破玩意儿还真沉。我回头，我回头。哎呀，你他妈能不沉吗？还这么重，哎！台灯没有，就是。都找汽油，赶紧把它烧了。子轩，辛苦辛苦了。红叔，你怎么样？脸都发白了，没事吧？没事。黄师傅，快！好，辛苦啊！抓紧快！我知道。原来是红嘴朱雀的技法，这种榫卯结构，如果没有这本书，短时间内确实难以破译。我知道了，来，有办法了。来，大哥，你摁住这里，关东，你压住这里。童叔，你也来帮忙。记住啊，正下3寸，以丑位。记住，左脚抬起，右脚发力。来，1、2、4，到。
第一个榫卯已经打开了，第二个右胜脚下，丁右位，记住啊！来，我们所有的力道向左发力，向左发力，摁住啊！来，1、2、3，走！接下来就是最重要的一步啊！如果做好了，就能打开这个沙发的总榫卯。来，这一次记住啊，是右脚抬起，左脚发力啊，1寸3尺位向下压。来，下压啊，1、2、3，打开了，开了。我的个老天爷呐！王师傅，怎么那么复杂？这里边不会之前藏了个人吧？这刚刚好。你看，那还有食物残渣，那应该是污水。这个应该是水，里边之前一定藏了个人。时辰到了。是啊，这，哎，怎么这么安静？看看去。没人了，人呢？好像外面也没人了。怎么变得这么安静？就是啊，这人都去哪儿了？有人吗？我们出来了。我去那边看看。王师傅，怎么样了？舅，你还在这儿看啥呢？我刚刚弄明白一个事儿啊，为什么咱们4个人刚才费了那么大的劲才把这个机关打开？如果这一个人他单独来，他是怎么打开的？我现在终于弄明白了。另外呢，我发现了一个奇特的窥孔，你看一下。你看见我没有？我能看到你。这个窥孔，它的奇妙就在于只能从你的那面向这看，从我这儿看不出任何的不一样。啊，也就是说，只能从里面往外面看，而外面看不到里面。对。到底谁会藏在这儿啊？是他。我叫吕秋熙，这里是我的卧室。没想到，这沙发竟是这般模样。大帅将我囚禁在此。下午听说，他刚刚被另一伙军阀诛杀。看守我的士兵也都作鸟兽散。怪不得这庄园里都没人了。那你先生之前是怎么死的？就在那个沙发上死的。庄园遭此劫难，与交界以后有什么打算？都
东西悉数都被搬走，多数人也都遭他们所害。明日我就离开梅花庄园。那为何你对这个沙发曾有执念呢？高大帅之前为了你，都想拆了它。因我腰有疾病，唯有坐在此沙发上，方可得体舒适。没想到，里面竟是这般模样。那你先生为何会死在这个沙发上？当时你在哪儿？你在做什么？给我编回去！老子的钱你随便花，但是有一点，得听话。你不必担心，我是巡捕房的潘探长，这次来就是为了破案。就是我的证件被高大帅给撕了，不过请你相信我，我一定会找到凶手，让你先生瞑目的。那晚他喝了很多酒，一进屋就坐在了沙发上。老袁，老袁，老袁！哎，太太，怎么了？快去报警！大哥被杀了！快啊！是。哎呀，梅花庄园有多少无端人马？保卫总共有10个。哦，武器放在哪儿了？武器。快说！我说，武器就在伙房对面的房间里面。没想到啊，假装出来剿匪，还有意外的收获。来呀，到！集合队伍，牛头山不去了，掉头向西，咱们去梅花庄园耍一耍。好。我让管家去报警，没多久，高大帅就包围了梅花山庄。都什么人啊！我要让他们登报，让所有人知道他们的罪行。我想问一下，这个沙发是何人所造啊？花木匠。花木匠？他本名就叫花木匠吗？大家都这么叫他，因我腰有疾病。特地去求他为我定制了这个西洋沙发。这么说，你见过他？见过几次。他长得什么模样？身躯佝偻，无法直身，体型干扁，相貌略有不堪。那看起来有多大岁数呢？似乎70有余，不过他重病缠身。咳嗽不止，真实年纪应该要比看上去小很多。不对，白的不是他描述的那样。那你为什么专门去找他做这个沙发呢？之前找过几个木匠，皆不如意，但大家都说唯有花木匠的木工技艺超群。只是
这是什么？只是他从不露面，平常也都是他徒弟去接待。不过每次我去，都是他亲自为我丈量的腰身。打到个沙发还要丈量腰身？因为他说最极致的沙发，必须要根据骨骼脉络量身定制。那您能不能告诉我，他住的地址？请问，是你？应该是我师弟黄沙谷了。原来是师傅的同门呐，那我输给他可算是心理平衡了。他主学鲁班书派，木匠手艺相当了得，就连制造工具都能就地取材。说实在的，咱自愧不如，我也没敢跟他说你是我的师傅，怕给您丢脸。记住，第一，不能给他提我的任何信息；第二，慢慢接近他，有什么情况及时让我知道；第三，我年轻时有愧于他，你尽可能的暗中帮扶。哎，师傅的话我记住了。哎，原来你们还有这些恩怨啊？不提也罢，都过去这么多年了。那时候我才10几岁，时常想俺爹、师傅，还有他。那不如见一面，相逢一笑泯恩仇嘛。师傅，喝水。哎，师傅喝水。说不像是假，可我无脸面对。我连师傅最后一夜都没见，就赌气离开了胶庄。后事见黄沙谷料理。师傅，都过去这么多年了，您可千万莫要自责。凡事皆因果循环，今日之果，即往事之因。我自己种下的罪恶之果，自然会归结于我身。不然，你师娘和我女儿也不会离我而去。您老提这些干嘛呀？您要多保重自己的身体呀。反正师傅的话俺牢记在心了。哎，师傅，师傅，事情就是这样。那白斗现在在哪？屋里等你。他怎么走了？9级肺痨之际。什么时候的事儿？就2天前的事儿。临走前，可曾留下什么话？这是他临走前找写字先生写的，叮嘱我要亲手交给您。我不认字儿。沙谷，见此如面。但这一面我等了很多年，大概也只能用这种方式与你见面。此生愧对于你，多年的恩怨，希望你不要放在心上。师叔对我如父如母，令我难以报答。
而对你的伤害，则又是一道愧疚的伤疤。我与你这一面，为何没有见到？其实说来话长。此前，我结识了一位青年，名叫张允生。哎，让，北京，哎，让，哎，让。哎，小心！听闻花师傅手艺超凡，想找您做点东西。我想做个人，价格无需商量。这东西啊，真做不了。你另谋高就吧。我早打听过师傅了，您要是做不了，这世上就没有人能行。木匠说人偶传出去非常荒唐，俺真做不了。赶紧走吧。做不了，我就死在这儿。哎呀！来！哎，小伙子，你这是图个啥呢？花师傅，算我求您了，您帮帮我行吗？起来说话。您帮帮我行吗？哎，什么人呢？非要做个人偶？就是他。白香。好像不是。像谁？我女儿白香和她娘离开了。她叫吕秋熙，我俩青梅竹马一起长大，彼此相恋多年。可她家中不语，她嫁给了梅花庄园的一个富商，而我也有了家室。那你为啥非要做人偶啊？图我有半个爱她的理由。我们彼此天各一方，时间越来越长，对她的思念也越来越深。失去她最糟糕的莫过于，她近在身旁，却犹如远在天边。既然你们两个各自为家，我已经死了一半了，另一半也没有任何意义。师傅，有位小姐非要见您。之前怎么跟你说的？做工的事儿全由你们负责。她要求做个西洋沙发。做西洋沙发，找我这中华木匠。所以她必须要面见您嘛。不见。花师傅来了。花师傅您好。白香。白香。您是？我叫吕秋熙，这次特地想请您帮我做一个西洋沙发。吕秋熙？他叫吕秋熙，我俩青梅竹马一起长大。你是梅花庄园的？花师傅，您认识我？是。告诉不。你做沙发，为何做西洋沙发？我先生常年跟洋人做贸易生意，家中也全是西洋家具，所以不想显得太突兀。等完，这就要回去了。多谢，我还有事呢，就不再背负过夜。不会做西洋风格的。其实什么风格不重要，因我腰中有伤造成不便，只要舒适得体便好。行了，放这吧。夫人要的沙发必须我本人安装，因为其他人啊安装不了。请进。好。
好接客。白夏，殿下，白夏。杀骨勿念，就此别过。一切都过去了。他虽然伤害过你，但你万万不可记恨他。白氏父子跟随师父半生，师父已去，他也同他挥别了。于是，一定要找到白豆，把这本书交付于他，也替他了解彼此的怨恨，化干戈为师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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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路走好。此生靠木匠为生糊口，结交二位生我至亲。而今身体疾病已久，想来时日不多。几日后，我还想去个地方，也许永远不归。这次算咱们最后道别。你帮我实现了孩子的梦想，对我此生也是主意。白师傅，大恩不言谢。哎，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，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哎，谢谢。妹子，洗个衣服赚，你看洗了多少钱？衣服洗了几件？莫言跟我说。我想给他赎
200个大洋。是黄振虎吗？啊，是我。你的电报。啊。连城发来的。连城来的。哎，你走啊！我不识字，你给念念呗。把火车票先给我，咱俩都提前说好了。给你拿5块大洋，15块行。你跟我们一起下去。那加钱啊？你是不是摊上啥事儿了？所以缺钱？爷爷，这世上有没有鬼神呢？今人不见古时月，今月曾经照古人。人这辈子啊，活的只是心。活着的时候做事啊，3分天注定，7分靠打拼。勤恳踏实，才是做人的根本。鞠躬尽瘁，不足功名，方为真君子。无怨无悔，坦荡无愧，才是真英雄。